每个企业都跟我们的生命一样，我们会在生意上感到绝望、迷失，或者是太多选择。当然，我们会走到成功的道路上。每逢星期一到星期五上午10点和下午3点，我们都会邀请 Singapore Excellent Award 的得主上我们的节目，跟我们分享他们的心路旅程，还有他们的成功的道路。这个节目是由 Singapore Enrich Group 荣誉呈现。收看这一期的封面人物，你好，我是阿宝。今天呢很开心哦。其实你看哦，每次你如果你看封面人物的话，你都会觉得哎，我都说我很开心。为什么会开心呢？真的很开心，是因为每一期的节目当中，我们都有不同的企业家，然后节目分享他们的心路旅程。今天哦，这企业家呢又创了我们这封面人物的一个首创哦。为什么呢？他从来没有帮人家打过工。他这辈子呢决定出来工作的时候呢，就是自己呢做生意，当老板哦。因为呢要有这种野心跟这种魄力哦，我本人这样觉得啦，是并不容易的。如果家里呢不是很有钱，或是有可能是有一些环境上一些所逼哦，我相信他也不可能会采取这条路哦。所以今天呢，我们马上邀请我们故事的主人翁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接受我们的访问。Hello， 你好 ，Mr. Mike。你好。然后节目当中也是 Patrick 哦，也是你的同事哦。对。所以 Mr. Mike， 我们就很好奇的是哦，刚才在节目当中，我们一介绍就是说，你从来都没有人帮过人家打过一份工作，对，都是自己决定出来创业的。对。请问，几时开始就决定说我要做老板？从十几岁吧。十几岁啊，对，家里是不是有人也是从商的，让你有这个决定的呢？对，我父亲是从商的啊哈。Uh-huh. 那因为我父亲在我16岁的时候呢就去世了，是，那就给我心里一个很大的一个冲击。那我觉得我很想效仿我父亲的榜样啊，在这个商场上哈。叱咤风云哦啊！原来就是因为家里人的关系哦，因为在 Mike 的身上呢看到的就是说，因为是父亲是生命中的一个模范吧，对，所以他激发你说可以像父亲一样，就是说创业出来，就是在生命当中在社会有一个作为哦。对，还记得当时当你决定要创业的时候，家里人有没有对你什么样的看法或是支持的话吗？基本上家人是蛮赞成的，那我就觉得是说我们就是以一个很正面的一个心态啊去创业。那个时候最重要就是，其实说实在的也没经验啊，所以我们也就是说在整个创业的阶段呢，也算是一个起起落落，是啊，那也蛮辛苦的。那我觉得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里程。嗯，我们可以知道哦，你早前在录音之前跟我们分享过，其实你的第一份生意呢是在你当完兵之后，大概24、25岁决定出来创业哦。对。当时很多我相信你的同僚都是决定打工啊，或是回去读书啊。对。所以当你决定出来创业的时候，哎，周遭的朋友是如何看待你的？还记得吗？当时的那种。有的就很羡慕，那有的就觉得说你做得到吗？啊，对，对，有一些人是羡慕，有些人是怀疑的眼光在看待你哦。还记得当时第一个生意是做什么的呢？那个时候我是从事礼品的生意。礼品生意，对，相信应该是在80年代的时候吧。对 对, 对，所以80年代，我相信这个行业礼品业哦也是蛮兴旺，然后也是蛮不错的年代，是吗？对，那个时候就是在整个市场上面呢，就是还是很新的一个概念，那很多公司啦，很多都需要一些礼品，
那就从就从小做起啊，就慢慢的去接触供应商啊，就是每年都要到国外去是啊，去看那个展览会啊，然后从那边拿到什么新的概念，然后带到新加坡来。还记得吗？当时哦，当你接到第一宗生意的时候，什么想法或者是那种感觉？非常的兴奋，非常的兴奋、哦、对 对, 对，因为终于有人相信你了。对对对 对, 对，重点也来了，因为当时是你的第一份生意嘛。那时候也年轻，虽然家里、哦、有爸爸有家人是从商的，对，有没有遇到什么挑战呢？当时哦，当然有。对，第一就是大家觉得你太年轻了、嗯、是不是可以相信、啊、然后第二就是在跟这个供应商接触的时候，供应商也觉得说你是不是有那个能力、啊、来支付这个款项啊之类的，所以变成在那个时候呢，就是就一面做一面学习。我记得我刚开始出来创业的时候，因为每个人都说我有娃娃脸、啊、所以每个人都说你还在念书吗？是不是 internship 啊？对，所以同时你也是遇到这个挑战、哦、我也一样遇到这个难题。对，所以你是如何去克服让顾客决定跟你签约，让供应商决定把货源供应给你的呢？基本上就是靠一个诚意、嗯啊、就是靠一个诚意，然后就是说很顾客所要的要求呢，我们都一定要做到。是，那从那边得到他们的信任。所以我也相信哦，从了这个生意之后，有给你的这经验之后，你也开始决定从事其他的生意嘛。所以后期你也去知道说你也在国就在中国大陆也有一些发展的一些项目哦。对，是什么样的机缘巧合的情况下，让你决定就是说从礼品业，然后再转战外国市场，尤其是中国？因为当时如果没有错的话，相信中国是你还没有这么开放嘛，对不 对？当时你去的时候，对 对, 对，那个时候呢，基本上我们决定到中国去，也基本上也是看着跟着政府的政策走。政府的政策就是开放移民，是。所以那个时候我就跟我台湾的一个好朋友，我们就到中国去，就是开这个市场。嗯嗯，常言道哦，不是猛龙不过江哦。因为虽然我们大多是华人，留的都是我们都是龙的传人，都是华人的血脉哦。但是因为我们两个人，可能说我们是生存在新加坡，然后去到中国，文化背景、从商背景完全不一样，两码事。当时你是如何生存在中国这个？非常的困难。对，非常困难。第一，因为我们到了中国，虽然我们是华人，可是他们的生活经历各方面的都跟我们非常的不一样。对，所以变成其实我们在用新加坡的那套想法到了中国其实行不通的啊。所以当年是不是还了很多学费？ 对, 对，的确对哦。因为其实麦哥，我相信大家在看节目的朋友都知道说，因为要到另外一个国家，到另外一个市场去，其实是要很多的努力，也需要做很多的功课哦。如果没有当地的地头蛇的话，可能有些时候我们也需要换一点学费。对 对, 对，是哦。所以还记得当时哦，你是如何去克服重重的障碍，让你在那边就是开始交出漂亮的成绩单呢？一开始的的确确交了很多学费，那也我觉得这个学费是值得的，也让我认识到中国，认识到他们的文化，如何跟他们交流，如何融入他们的社会，从那边我们就以诚待人，是，从那边我们就可以就是说用我们的诚意打动他们，然后从那边结交了一些非常好的朋友，到今天、哦、到今天，对。所以这样一路走过来，如果我们在看节目的朋友们，他就觉得说，哎，麦哥你知道吗，我也跟你一样，可能现在是十多岁或者是二十出头而已，可能刚念完书或者是准备要踏出来社会工作要从商的话，有什么话对他们说吗？大胆的去尝试，不要怕困难，困难肯定是有的，是，那秉承一个诚恳的心，然后一步一步的去实现你的梦想。是，哇，真的哈、哦，在看节目的朋友们，不管你多么年轻都好，麦哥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个案哦，就是交出，就是用诚意来打动所有的人的一些
信心哦，来唤起他们的信心哦。对，我们也知道说，在今天呢来到节目当中呢，你也带了这品牌哦，就是你的最新的一个生意哦。对，可不可以这样讲哦？每一个生意都是你的宝宝，都是你的像你的家的小孩一样。对。每个都会呵护他，去爱惜他哦。所以接下来今天呢，也是因为这间公司叫 Posture Care Mattress Gallery， 我们有这个机会才认识你们哦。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贵公司是怎么样的一间公司，提供什么样的服务呢或产品？这间公司基本上就是专门卖床褥。那我们是从2008年的开始的，那在。从事这个行业，我们只是一样秉承，就是说希望能够把介绍一些床褥啊，好的床褥给客人，因为在新加坡，我们觉得很多人他其实他不晓得应该买怎么样的一个床褥，那我觉得说睡眠是非常的重要，是，但是你看哦，其实我觉得我跟普罗大众一样嘞，因为我只是啊，床褥不是买了一个上睡着就好了吗？几十块就可以了吗？其实床褥是蛮有研究的，对，不是说花几千块啊，你就能够买到一个很好的睡眠。哦，不是啊，不是不是，这样可不可以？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其实市场上有很多不同的品牌嘛的一些床褥啦。我也知道说贵公司其中一家就是其中一个产品呢，那就是 MaxCoil 是其中一间你们所代言的一个代理的一个床褥嘛。这么多的床褥当中，身为一个消费者，我要如何去选择，或者是什么才算是一个好的床褥呢？基本上呢，每一个品牌呢都有它的优点。都有它的卖点，最重要呢是顾客，其实我们就是以专业的角度去介绍我们的床褥，比如说他们的睡姿、他们的体型、重量，能分别在他们睡的习惯，有些人睡硬，有些人睡软，在从中慢慢去说过介绍。介绍他去，原来有这样多的研究啊！假设说一个夫妻啦。一个夫妻来到你们的店的话，就是说，哎，我想买床褥，但是哦，可能说，老公喜欢睡硬的，老婆喜欢睡软的，那怎么办呢？经常会遇到这样的对对对，因为我跟我老婆也是有这种挑战。也基本上呢，夫妻呢，就是他们就会，互相的 so called like a compromise，就是协调、协调一下，协调而行啊。如果是比如老公喜欢比较硬的。他会就是说选就是找到一个中间的，它包含了不是很硬，也不会很软，刚刚好，就是刚好协调他的老婆，是他的太太，他太太尽量去配合说，稍微 upgrade 硬一点。对，冒昧问一句话哈，在市场上做床褥生意，其实竞争非常的严峻哎，也蛮多人在市场上也是在卖床褥的。试问贵公司如何，你知道吗？占有市场率，然后把事业版图越做越好，越做越大。其实就如我老板所说的，真诚，谢谢。对每一个客户呢，我们 provide 最好的 service。就是与顾客交流，当作是朋友，就是介绍多余在好像搞在卖你产品，我们是在介绍你产品。而不是真正的去买，所以顾客会觉得宾至如归，有那种亲切感。了解，所以他们会再介绍，他们转介绍他们的朋友亲戚都过来哦。平均一个床垫哦，床褥哦，可以睡多久啊？平均来讲是一般上的那个保价期都是大概10年。10年左右。一般上呢，如果是选对了床褥，15年、20年没问题。啊，这你们不是很难做中到一生生意？会不会？我老板所说的，还是有的做，还是有的做。我们也知道说，其实你们贵公司刚刚在添设了一个新的服务给我们的朋友们，如果来到你们的就是店面的话，也可以尝试这个服务。是什么服务来的？我们是有一个 service lounge， 就是 guest lounge。就比如说有些顾客呢，夫妻啦，带着父母亲小孩，只有夫妻他们要找床褥，可是其余的人呢就好像没东西做，是，那么我们就有一个角落头呢，一个比较 cozy 的 corner， 给他们可以看一下电视啊，上一下网啊，
读一下杂志啊，还有 provide 一些咖啡茶水之类的东西，点心啊，就是给他们 feel more comfortable， 比较因为其实选床褥是一个蛮重要的事情啊，可能一选可以选一个多小时哦。service 很重要。对，然后其他的家人就说，因为不关我的事，我被拉来做什么？所以这就是个service lounge 给他们去休息哦。对，老板。我想问一个问题嘞，因为我也知道说你刚才说的从事这个床褥这生意哦，你是从零开始做起的。常言道，路就你知道吗？就是要做一个新的领域，就像登天一样那么难哦。为什么你一直给你自己挑战，就是一直去克服不同的生意？我本身觉得可能是个性吧。啊。我觉得在不同的阶段，必须尝试不同的挑战。是，重点是刚才你讲的一样东西，我觉得我很惊讶的。但是我从你身上也学到这一点，就是新加坡政府推出了新的条例，让你决定进入这个生意哦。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来聊说，因为大家都知道新加坡其实是300万人口开始的，然后现在越来越多，我们也朝向600万的目标前进哦。这也给你的那个商机哦。对，所以其实你可以这样讲吗？你是很注重市场上的一个改变跟政府的一个条例哦。对，而创业的。对，接下来对贵公司有没有什么愿景还是目标？因为现在才刚刚开年嘛，2013年我们刚刚开始而已嘛，是有没有什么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有没有什么样的目标或者是愿景？目前来讲呢，我们已经算是比较稳定下来了，所以呢，我们会朝着maybe 去shopping mall， 购物中心再开多2间到3间的门市，就是我们的就是大概在这两年呢开多3间，哇，开多3间，所以哦，当你们知道说你们被获得提名就是 Singapore Excellent Award 的时候，还记得？当下那个感觉或者是那想法是什么吗？很惊讶，有点惊讶，一起辛苦过来，老板对待工人非常非常好，所以我们就是拼了命都要跟他 fight。通常这句话哦要打折扣的，因为老板在现场这里。我必须说一句，公司有今天的成就，说实在就是有比非常好的员工一起作战，对，他们都非常的。敬业是，其实我觉得今天哦，两位嘉宾呢来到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一个很重要的观念。不管你今天是雇主也好，或是员工也好，只有雇主跟员工同心协力哦，一起打拼哦，事业生意才会带到另外一个高峰去哦。不然的话呢，也只是单独一个人在作战的话，公司其实这样来讲的话，生存空间或者是盈利长期来讲的话，也是有限的，对不对？所以今天在节目结束之前，有没有什么话想对我们的顾客朋友们想说的吗？就是说有没有什么话想对我们的一些商家朋友啊，或者是准顾客分享一下关于Posture Care Mattress Gallery 的服务还是生意？其实我们是比较注重诚心诚意，就算顾客要多一点的 info，就是要知道了解多一点的床褥的那个 info， 我们是很乐意去介绍。我相信哦，诚心诚意应该是贵公司的文化哦。对，不然的话，从两个人的嘴巴就一直讲诚心诚意哦。是，这是你们的文化。非常感谢你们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来接受我们的访问。当然，预知更多详情的话，可以到我们的官方网页去，或者是可以拨打我们的热线号码。你好，我是阿宝，我是这一次的主持人。从今天呢，两受访者的言谈当中呢，他们就跟我们分享了诚意哦，一直听到诚意很重要。当然呢，如果你决定创业的时候你还年轻，用你的诚意来打动你的顾客跟你的生意伙伴的芳心哦。下一期我们再见。